家还是要我走吗？为什么？还记得吗？我们两个第一次喝酒是在婚礼的时候，我把这些年对你的思念全部都寄托在了他的身上。我帮你带上吧。嗯，喝起来吧。我要你记住，我萧北生此生只爱过一个人，就是你。我只怕我看着你别舍不得去死。总司令命我护送你出国，伦敦那边一切都安排好了。三哥，有一件事情我想告诉你。你说。